钟伟爱卿，两个月前，在山东省东昌府发生了假传圣旨一案。朕命令山东巡抚傅国泰限期一个月查清此案。可是到了时间，他也没能查明白。朕又命令督察院左都御史刘墉为钦差大臣，共同协助傅国泰查清此案，限期20天。可是时间到了。 刘墉还是让朕失望了，而且这个刘墉还上了一个折子，百般推卸。众位爱卿，此事该如何办呢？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和珅，奴才在。你给众位爱卿先说说你的看法。 回皇上，奴才以为假传圣旨乃是十恶不赦的滔天大罪，犯此罪者，必是天理难容，所以此案应当严办不贷。至于办案不力的渎职官员，理应重罚，绝不姑息。皇上，哎呀，一个一个说吗？国政。 你先说。是回皇上，下官以为此案关系重大，的确应该彻底查清。对于那些督办此案不力的渎职官员，严惩不贷。那么，你是同意何爱卿的说法了？何大人所言，下官甚是赞同。只不过。 不过什么呀？下官以为，此次钦差大臣去往山东的不止刘墉一个人，好像还有何大人吧？富察大人，和珅是下了山东，可是和珅只是刘墉刘大人的助手，更何况自从到了山东境内，刘墉大人不断专行，固执己见。 根本没有让臣有机会能够插手此案，此事奴才早已奏明皇上。那何大人无罪，劳求失言了。李亲王，你有什么看法？皇上，老奴的看法其实和富察大人还有何大人的看法相差不多。 只是恳请皇上，看在他是老奴女婿的份上，你放肆！皇上恕罪，皇上恕罪。朕只是想听听你的看法。你却在这里求情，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这个道理你不懂吗？懂。和珅。 对于督办此案不力的渎职官员刘墉，你认为该如何处置？回皇上，奴才以为刘墉身为钦差却有负圣恩，理应贬为庶民，永不录用。那傅国泰呢？ 此次山东之行全是刘墉一人说了算，所以奴才和傅国泰大人都是有些力不从心。那这么说的话，所有的罪过都是刘墉一个人的。国丈，你意下如何？何大人所言，在下甚是赞同。 李亲王，你有什么看法啊？老奴赞同。众位爱卿，大家意下如何呀？臣等赞同何大人所言。拟旨，罢去刘墉所有官职，听候发落。退朝。
何大人，今天在朝上多谢您替小儿美言，哎，老朽表示万分的感谢啊。您也甭跟我客气啊，我后来说的那些话，那是皇上想听的。甭管怎么说，老朽还是表示万分感谢。哎，你看，哪天到府上，让我设宴款待一番呢？您的饭我可不敢吃。 吃人的嘴短，我吃下去容易，回头哪天您再让我吐出来，那我多难受啊！哎呦呦呦，何大人，您还有这吐的毛病啊？那算了吧，那算了。上梁不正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怎么了这是？刘王爷，刚才……哎呦，刚才的事您别说了。 多亏了您在朝上给我姑爷说了几句好话呀，否则的话，小命没了。咱什么都不说了，患难见真情啊！那这么着，我差人给您府上送一百两金子，您可千万别嫌少。这可使不得呀，刘王爷，和珅受之有愧。别有愧，别有愧。老话怎么说来着？ 好死不如赖活着，萧官为民了，我养着他啊！回去。老奸巨猾呀！东昌府现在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回皇上。 富国泰还在侦办假传圣旨一案，不过这刘墉啊，整天跟没事人似的到处瞎溜达。他这是和朕在玩激将法呢。 臣贺子峰。 恭请皇上圣安。子枫啊，婉儿格格和朕提过几回要去山东看刘墉，朕已经准了。你设法和格格同行，保护格格的安全。到了山东之后，叮嘱刘墉的一举一动，有什么情况，随时来报。臣遵旨。皇上修改了旨意，可不是吗？ 七十，昨儿个六王爷带着婉儿格格就去见了皇太后，皇太后一听这事儿，立马急了。这刘墉可是他干儿子，这要是被贬为庶民了，他脸面往哪儿搁呀？说句大不敬的话呀，皇上他老人家和刘大人这出贬了生生了贬的戏，可是真唱不腻呀。 不过这么大的事儿，前公公怎么才告诉我？这不来不及了吗？然后呢？然后呀，这刘墉官降庶级，贬为知府，留在山东。山东什么地方？就事情发生的地方，东昌府。哎呀，何大人。 该说的不该说的都说完了，我也该走了，我还得宣圣旨呢。有事儿啊，我再来跟您说。怎么着，钱公公，听您这话的意思，还得亲自跑趟山东啊？咱家呀，就是跑腿的命啊。这腿可不能白跑，到了山东狠狠宰他刘墉一顿。哼，我也不差他那口。 钱公公这话在理，不知钱公公上次在我那鉴宝房里，可有什么喜爱之物啊？都喜欢。钱公公啊，都喜欢就好说了，喜欢什么都拿走。
何大人呀，您太敞亮了，以后呀有什么事儿，我踩着风火轮来告诉您。嗯，那就有劳钱公公了。何福在，老爷带着钱公公见宝。哎，钱公公这边请。何大人多谢了，不送。山东东昌府。